一、托盘水晶点是多少？如何解决这个问题？拉线是产品在边缘会出现的一条线，受到包装外观的高度影响。吸塑包装是为了展示和保护产品而进行包装的，可以放置或悬挂在超市的货架上，使您的产品完美地展示在顾客面前，促进产品的销售。